好，我是 KT， 欢迎收看 How Living 美味生活。今天呢 ，KT 要示范的是超过万人点阅的非常受欢迎的一个食谱哦，就是电锅版的洋葱滴鸡精。如果呢你觉得声音不舒服或是一直咳嗽，那这个是非常好的一个秘方哦。那我们来看看怎么做。哇，今天呢 ，KT 为大家介绍的电锅洋葱滴鸡精已经完成喽。哇，你看这个色泽非常的漂亮，而且呢，充满了鸡胸肉的清甜，还有洋葱的这个鲜甜味。那如果呢，你有这个咳嗽的困扰，或者喝这个滴鸡精是最棒的一个补品哦。如果呢，你想要看到更多 KT 的美味料理，请记得收看 How Living 美味生活频道。